我给大家表演一个用上海话读这个诗歌好不好？可以。我是刚学的上海话。姥姥嘴巴方，心早当中表。好，可能播出之后，全上海人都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那隐喻，你要不拿粤语给我们念一遍？心在最北方，心向党中央。就如果翻译成温州话，心在最北方，心向党中央。其实我家乡是山东话，我山东话说这个歌很准。神在最北方，心向党中央，哎，就是这味儿，对，就是这味儿，来味儿了，来味儿了。